international leaders on a coronavirus economic relief programme. After their first face-to-face meetings in months on Tuesday, they agreed that Congress should not adjourn for Christmas without approving a deal. Support has been growing for a new slimmed-down agreement to aid small businesses and fund unemployment benefits. The politicians face a Friday night deadline to pass legislation. Japanese prosecutors have charged a man with murder following an arson attack last year that killed 36 people. Here's Michael Bristow. Shinji Yaoba was detained immediately after the fire at the animation studio in Kyoto, but he wasn't formally arrested until May this year because he was recovering from burns he'd suffered in the blaze. Since then, he's been undergoing a psychiatric assessment in detention to determine whether he's mentally fit. It seems the authorities have decided he is competent to stand trial. The suspect is alleged to have started the fire because he believed the studio had stolen one of his ideas. It was one of Japan's worst ever mass murders. Facebook says it's removed rival networks linked to Russia and the French military that have spread false information in Africa and the Middle East. Hundreds of fake accounts have been deleted. Senior Facebook security executives said it was the first time competing campaigns have been detected actively engaging each other. This report from David Bamford. Facebook says it has identified networks run by one group called the Russian Internet Research Agency, the same individuals indicted in the US for election interference, and a separate network apparently linked to French military interests. Each of them, says Facebook, are trolling the other. Posting in French and Arabic, the French network makes claims about alleged Russian interference in the Central African Republic, Mali and elsewhere, and supports French military activities against jihadists. David Bamford, World News from the BBC. Officials in Afghanistan say at least 18 members of the security forces have died in overnight attacks by the Taliban. In Baghlan, in the north, 13 were killed as the militants tried to capture two security posts in the provincial capital. Fighting continued for several hours. The number of militants killed isn't yet clear. Peace talks with the Taliban in Qatar are on hold for almost 3 weeks. Within the past few minutes, the Supreme Court in London has ruled that plans to build a third runway at one of the world's busiest airports, Heathrow, are lawful. The scheme had been blocked by a lower court, which said the government's airport strategy didn't meet up-to-date UK climate targets. The head of the European Commission, Ursula von der Leyen, has said that one of the three major bones of contention over a post-Brexit trade deal has been largely settled, but that the dispute over fisheries remains difficult. She told the European Parliament in Brussels that issues of governance were mostly being resolved. Britain's transitional alignment with the EU ends in 2 weeks. Ms. von der Leyen said a deal could still be struck. This is now a case of us being so close and yet being so far away from each other. The next days are going to be decisive. And I know I have said this before, and I know deadlines have been missed time and again. The clock puts us all in a very difficult situation, not least this parliament, and its right to exercise democratic scrutiny and ratification. The Australian government is to appeal to the World Trade Organization over China's imposition of tariffs on imports of Australian barley earlier this year. The Trade Minister, Simon Birmingham, described Beijing's 80% surcharge as lacking any basis. Tensions have been escalating between the two countries for months. BBC News.总主笔朱慧荣时间，当家抢先报，你不能不知道。
串起台北绿色廊道的新景点新中山现行公园，您去散步、流连或是就在这里看书发呆过了吗？您知道就在台北市区内有一座用山做连接城中南北的文化廊道吗？从小就生长在中山区的台北市政府副发言人林真宇绝对有资格来好好为我们介绍何谓新中山。这个新兴的新中山景点绝对是串起台北市南北的新文化廊道，也绝对是属于城市中所有人的舒适角落。在今天晚上公民总主笔朱慧荣的时间中，我们特别邀请林真宇来为大家仔细分享介绍，让新中山透过多元的改变与您的参与一起来享受，也让台北被看见。谁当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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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当家？谁当家？谁当家？谁当家？我当家？你当家？我当家？你当家？我当家？我当家？我当家？到底谁当家？你来当家。大家好，大家晚安，我是朱慧荣。你们现在正在收听的是 FM93.1 台北电台公民总主笔，每周三晚上6点到7点轻松再来谈市政。脸书前的好朋友们，大家赶快搜寻脸书公民总主笔，跟我们一起来收看我们的直播。如果你现在是在 YouTube 的话，所有我刚刚讲的话你都会听不到，因为还没有开始，那个 YouTube 没有连上啊，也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没关系，我们的工程师加油加油。好，一样259922266，如果有要打电话进来的话，赶快可以准备一下，可以俯冲下去的哈。好，赶快来欢迎我们今天的特别来宾，这个胖胖真宇。Hello， 各位线上的听众朋友，还有我们线上直播的朋友，大家好，我是真宇。真宇是台北市政府副发言人之一。是，怎样，真宇？最之前的就是我了。啊，真的呢。对，我是最新鲜的。真的呢，我真想问你，那胜任愉快吗？我觉得还不错，学习到蛮多东西的。真的哈，比如说学到什么？罚跪吗？拉人吗？扯麦克风吗？没有，其实不会，我们反而就是会就是支援那些媒体朋友们，OK， 让他们在第一线都可以收到最好的声音。这样也是啦，我们其实真的很期待说，因为大家都各司其职嘛，哈，他有他的工作嘛，哈。哎，说真的，你这样多久了哈？正式接发言人多久？我大概是7月20几号接的，对，也差不多半年，快半年，对，差不多要半年了，是，其实蛮快的，真的，对，一眨眼的时间。真的，那你们发言人也需要7点半开会吗？要，我们基本上发言体系啊，还有市长室跟各局处的首长，我们都是7点半准时要坐在那个会议里面。三个副发言人都要，对，还包含我们的发言人也都要。就是发言体系，我们现在目前有4位，对对，然后还有首长们，大家都是在7点半的时候要开会。然后，那7点半开完会以后，大概会开到几点？不一定耶，会看议题，会看议题跟还有市长的行程时间。那通常像你跟我的话，我们早上起来要 settle 嘛。对，尤其你的年纪，搞不好你是早上起来洗澡的。对，我会，是不是？对，早上洗头。对啊，要洗头，那要吹头发。那你七点半从你家，你是怎么去上班？我是有搭计程车，你真的来不及。OK， 你不要，本来你都是看大车，后来小车就对了啦。不是，因为之前本来是自己会开车上下班。好，但是因为要找车位，要找车位嘛，对，就发现天哪，我根本来不及。计程车快一点点，那计程车从你家到市政府要多久？大概那个时间15分钟，15分钟。好，我们往前推。你在家里吃早餐吗？没有哎。OK， 那你也没有吃早餐，所以你大概7点半，如果你7点20分左右到，那你至少7点钟一定要出门。那再往前，你至少我大概是6点50分出门，所以咯，因为万一叫车，就是要多一点弹性，就要叫车什么的嘛，哈。OK， 那你也就是你至少一定6点钟非起床不可。差不多，我大概5点半就是生理时钟会自己跳起来，不管是假日有没有值班与否，我们大概5点半就会自己跳起来啊，今天不用上班，才会再继续睡。嚯，对，5点半要起来，这种天气5点半谁要起来啦？但是因为已经就是有一段时间，我们已经练就了就是早上早起这件事情，是，对，所以你时间到，自然而然就是会起来， okay。 然后看一下说，今天有没有什么特别的新闻啊？好，那5点半起来，对不对？然后，请问你几点睡？哇，其实我们的睡眠应该都是不够充裕，我大概都是1-2点的时候睡觉，每天几乎每天差不多啦，因为差不多11点到1点之间，大概这个时间你会断电。OK， 那这个睡觉之前你都在干嘛？会看舆情。
看月，你要看《甄嬛传》啊，或者看那个慈禧，不能看那个《延禧攻略》啊。看新闻舆情比《延禧攻略》还要精彩，真的不要太精彩，这样会太兴奋，会睡不着啊。所以我们大概都很难好好睡觉，不然要看《爱的迫降》也不错啊。我真的很久没有看那个一些戏剧了，真的哈、哦，很久很久没有看了，都要看这些。可是舆论，万一又不幸看到刚好写了一个林真宇怎样怎样，又骂林真宇的。那就今晚睡不着啦、啊，是不会啦。我发现就是比起就是大家对于市长的批评，因为我们每天都要看满山满谷的批评嘛，但赞赏也是有的。但是因为看完之后就觉得说，其实就是网友对我们的就是指教好像也还好，也算蛮仁慈的。OK， 所以那好，那整个你会做梦吗？还好、欸，所以一觉到天亮就对了。对，我们就我觉得还好，我也是属于那种很好入眠的人。Okay. 对，那我一直都还是没有知道你到底什么时候吃早餐。我们其实很少吃早餐诶、欸，就是可能一杯咖啡喝了，然后就到中午。Okay. 那你有什么时候去喝买咖啡？就是我们自己会可以自己泡啊，滤过、啊。OK， 在开会之前就是冲一下，就是放到那个保温瓶里面， okay, 然后我们就去开会了。Okay, 是是是、嗯，所以开会的时间，万一如果在吃早餐，市长会生气吗？基本上我们不会在都没有人在开会吃东西，那可以喝咖啡，其实突然飘出咖啡香是 OK 的。OK OK OK， 因为这样大家也算可以提个神嘛，提神醒脑一下。哦、OK， 那通常一个礼拜有几次会被骂？其实你说被市长骂吗？随便，或者被长官？其实还好，因为我发现我们还蛮常用沟通的，就是了不起就是口气比较重一点而已。其实不会，是是是，我们不太会用骂的，会用瞪一瞪的。不要骂，那我瞪一瞪都好了。也不会，其实不太会，也不太是不是，其实不太会。那你们的所谓的沟通，当然每一次都是因为有，比如说做的不够理想啊，或者甚至是做错，确实就一定要沟通嘛。应该是说，如果做错就是检讨了，就不是沟通了。那叫检讨。那被检讨的人通常都要需要做什么样的反应吗？就是基本上就看事情的大小嘛。是是，那我们当然是先把最正确的资讯跟哪个环节会出问题，我们就会把它点出来。OK， 那如果真的是比较重大事件的，可能就要写 RCA 给市长这样。那你犯错的话，是由你来做报告，说我一定是啊，一定是啊。那可以避重就轻吗？很难啦，因为其实就是不管是像各局处，你任何有问题的地方，其实大家都是局处对局处，然后承办人对承办人，其实大家都是一环接着一环，所以你很难避重就轻。是，你一定会是，比如说特别哪里没讲到的。那其实我觉得北市府的文化很特别，是也是一个很好的文化啦，就是大家觉得说你哪里没讲到，他就会举手，还有哪里不对，你没有提到。OK， 所以你想要避重就轻也很难，也很难。那这个人根本就故意要吐槽你，其实我觉得不会。下半个出会议室，我就找他好好谈一谈。其实不会、欸，不会哈、哦。我觉得这样反而好啊，因为就是像市长说，怪怪的就举手嘛。OK， 对啊，你就觉得不对劲，就是要赶快举手。没有记仇就对了，你不会觉得有针对性这样。因为大家其实就是于公于私都还蛮清楚的。对，所以不会说特别就我想要针对这个人，所以我就是挖一个洞给你跳，不会这样。对，因为你如果人家有办法挖洞，那表示那就是你有做错啊，不然人家怎么有办法挖洞给你跳？真宇，你有没有想过一点说，是到底是什么原因、什么理由或者什么样的状况，这样子的一个晨间会议，很快的外面的人就会知道。哇，这个、这一点你们检讨过吗？其实应该是这样说啦，我觉得有台语有一句话叫什么？阿能宝宝，爸爸毛康，嘿，我很喜欢。就是不管再怎么样的封闭的会议，其实因为毕竟市府它就是一个公开的空间，是是，那也许大家都会听到一些消息，或者是说，大家在沟通的时候，多多少少都有可能会消息走漏嘛，那就是比较难避免的。我现在没有针对性哦、喔，但是我们今天的节目比较辛辣一点哈、喔，主持人因为跟你也实在太熟了嘛哈，我不找你，我找谁啊？这样哇，那这样子我要小心，不能太放松。对对对，如果你被认为就是你放话的呢？你有被这样过吗？其实曾经有、啊，真的吗？真的吗？我乱讲的，我乱讲的。其实曾经有就是因为毕竟就是大家可能还是会有一些不熟悉的地方，对对对，或者是说刚好哪一个场合跟你有关系，或者你有去，人家就觉得说会不会是你？会不会是你？对。但是就是我觉得是这样子，如果不是的话，我们当然就是可以据理力争。嗯嗯。对，那是什么样的状况，我们就可以讲清楚、讲明白。是是。所以我觉得人只要是你只要
新白的证，新的证做的证，其实没有什么好担心的。嗯，对啊，除非说你今天是哎、欸、真的是哎、欸、有什么计划还是怎么样，被人家当场逮个正着，对，那你可能就会说啊，糟糕，被发现了。是啊，但是其实我们不会，我们就是非常的公开透明，有就有，没有就没有，所以其实心里坦荡荡，对，坦荡荡的状态下，其实不会有什么担心的。OK、啊、OK， 我们先要不要来跟线上的好朋友，你的好朋友们呢，这个稍微打个招呼，有一位叫一啾。Chuang 是吧 ？Chuang， 这个是这是什么？这是什么姓？真宇吃晚餐了吗？还没，有点饿。我觉得有点过分。过分的原因是你为什么没有问我吃晚餐了没？啊、为什么只问他嘞？这样什么意思？对不对？这样子实在是很那个哦。然后丁凯大妈赶快挖坑给真宇跳，我哪是这种人，是不是？然后国峰呢？原来大妈碰到问题就会避重就轻，谁说我准备还没开始呢？是不是？然后陈杰说好强哦，晚睡早起，五点半好早哦。然后这个林真宇说。大家好对，就跟大家打声招呼。然后这个 Alan 晚安哈，那何宪也晚安。那陈宇，人家还是先叫你胖胖这。我们等一下来讨论这件问题。然后谁是小鲜肉？陈丁凯小鲜肉，香吉士这是哦，他把你拆开来了，这样显得更胖了、欸哦，这样有点过分了、欸。哪个部分？他把越拌越拌呢、啊？哦 ，OK 啦，胖胖没问题的。他把胖胖给拉得更开一点嘞、欸，哎、欸，真是的。那陈志雄呢？大家好，晚安哈。好，这个非常谢谢大家。那谢谢大家也陪伴我们、最好你们都去绕狼来，不然我准备要开始开工了。你们要多绕一点人来帮这个真宇的忙，来帮我画下一下。对啊，真宇算是最算之前的来到台北市政府，可是说真的，真宇在这个感觉上跟科团队有相当长的一段默契，其实、差不多两年的时间吧，有算是两年的时间。是，那又有关系到，比如说你爸爸也是一个议员，所以更是有更深远的关系的感觉。那个一扩出去的话，会觉得好像蛮扩散的。这个会 对你有困扰吗？你说就是家人的关系吗？家人的关系也好、那当时本来说一下子进来，又有人就有意见说，然后所以我们只好先到哪里去这样，然后就一段时间啊，正式成为这个副发、这整个的过程对你来讲会是一种煎熬吗？我觉得不会耶，反而是他给了我一个很好学习的机会。是，就是你多了一些沉淀的时间。真的不会还是真的这个？是真的面对。人家私底下靠在我的肩膀就哭了，姐姐这样子。不会不会不会，是真的、因为我觉得就是、因为毕竟是不同身份的转换，对，那你一定都会有一些人，我觉得人是这样，一定有人喜欢你，有些人不喜欢你。哦，那当然。那你喜欢跟不喜欢，通常都是会成正比的。对，所以我觉得其实这个部分，我觉得没有不好、反而是你会让自己沉淀下来之后，用更广的眼界，去看待就是你身上发生的事情，所以反而是我觉得是好事。因为你身为这个所谓的台北市政府的副发言人，实际上有时候也要 cover 到很多的局处。对，所以其实你对很多的各个局处的正在其实是算是要熟悉、其实是熟悉，因为其实大妈我要跟你叫大妈对吗？反正已经混乱了。对，慧蓉姐，因为其实我要说的是，其实我们身为发言系统副发言人，坦白说，其实是局处 support 我们。对对，不是说我们去掌控了这些局处。对对，我懂懂。反而是说，因为我们是一个最末端要对外发布的一个管道，是那反而是各个局处他们。要做很多前置的作业，是，然后整理好之后才给我们，我们才有办法吸收消化，然后用最简单的形式来告诉市民朋友。没有错，对，所以反而是局处们是在 support 我们的啊。这倒也是哈。所以那我请问一下哈，说真的，整个台北市政府不是像一个的。这个所谓的公司的企业，即便公司的企业，说真的，那个细节也是多如牛毛哈、那你怎么样去 catch 到重点？当有状况的时候，必须要马上就要很熟悉这整个的来龙去脉。其实我觉得、这个还要包含到我们媒体事务组的同仁协助、因为其实我们的局处非常的多嘛。对啊，我们组上的同仁大概14-15位左右，差不多。其实每一个同仁都要负责大概3-4个局处，每个同仁都会有各自管辖的局处。那比如说发生了什么样的紧急事件、或者是什么样的突发状况、各个局处的负责的同仁、他们其实都会做第一线前线的支援，然后帮我们收集最新的资讯，
然后赶快再转回来给我们。OK， 对，所以其实我们你看好像只有发言人对外，但是其实这整个的组织架构是还蛮严密的。嗯，对，不单单是只有我们对外，其实像我们有办法就是很完整的去述说任何一个政策啊，或者是任何一个消息，其实前端都是要靠非常多的同仁一起来做的。OK。哎，曾宇，我想请问你一下，你绝大部分的，当然你跟现在目前你的工作伙伴在一起的工作时间，说真的还算蛮长的。哦，对。可是你真正的朋友是在府里面还是在外面？真正的朋友就真的够得上，说得上是你的朋友的。哎，黄静莹啊，黄静莹，你会跟他一起去聊天吗？啊、你会跟他一起、啊、私底下连下班以后会两个人？会啊会啊，我们还会下班后去吃饭啊。其实不单单只是我们单独，我们还其实其他人都会一起。真的、哦？对啊，应该是说我们有工作上的朋友，有就是原生家庭的朋友，是是，然后就学过程中的朋友，是是 是，每个不同阶段的朋友其实都是有的。OK， 所以并不是说像我有时候我都会觉得很难过的是说，像我们在教会里面，照理讲，哎、啊，你应该是不是跟教友比较？是朋友对不对、欸、可是有时候会突然想哎、欸，没有想想我跟教友好像没有那么的 close， 就是真正想要喝咖啡反而不是找教友、嗯、好像我的朋友还是在工作上面比较多哦，没有，因为我觉得人是这样啦，真正谈得上心的朋友其实真的一两个就够了哦。那当然认识的人很多，但是是朋友，对，真心的朋友其实真的一两个就够了。那但是我觉得你在不同的环境场合然后会有共同话语言的朋友其实都会有不同的。嗯，对啊，所以我觉得就像我自己是比较爱交朋友的啦。嗯，所以我你说我特别跟谁比较 close、okay. 好像也不会特别局限哪几位。哦、oh. 对，因为我觉得我自己也是蛮想就是胖胖嘛，就是 是大家的好朋友一个这样的概念。那你为什么都没有找过我喝咖啡？有吧？有吗？啊，有吗？我们上次不是还说要去我们的新中山吗？超级不认人的，我超级不认人的。有啦，我们还有在我们的喜憨儿餐厅那边吃饭。哎、欸，你一定要告诉大家吗？那还说讲一下，那可是那很久了耶。好，那再约一下。好吧，好吧，很计较这样子。哎、欸，来来，我在想说，曾宇好像这个为什么要叫自己胖胖呢？因为其实你知道我现在这样侧面看你，我觉得你很扁呢、欸，你是不是比较宽的？我肩膀比较宽，我骨架比较大一些些， oh, okay. 对，就是比较像是男生的骨架。嗯嗯，对。然后因为我以前是真的蛮胖的，大概七十几公斤。多久以前？欸、学生时代。对，学生时期。对，我应该是说，我曾经很胖，然后大学、高中的时候有瘦下来。是。然后因为我大学在台南念书，是台南又是一个文化跟美食之都。所以我在大学的时候，我就是带了十公斤回台北，所以我一直以来就是一直呈现一个肉肉的这样子。欸、那好，所以显然你是没有任何什么偏食的状况喽，你什么都吃喽。我除了内脏不吃以外，其实我几乎都吃。真的、哦，比如说你吃芹菜啦、苦瓜啦，通通都吃，红萝卜什么真的都吃。香菜啊，我也吃。你香菜也吃，也吃，所以你肥猪肉也吃。脂肪就比较少。会少吃一点。那甜点比较少，甜点也比较少。对，就是一般人觉得胖胖的好像很爱吃甜点，是是是，但我其实还好。OK， 我都负责拍照的那个。哦，所以也没什么太明显的偏食就对了。对，其实还好。那你会喜欢到哪里去？你特别喜欢吃，比如说比较是大餐这种稍微有气氛呢，还是说路边摊？我很爱吃路边摊。所以我们可以野生捕获，就对了。真的，我真的很喜欢去吃夜市。你喜欢吃？欸，其实夜市才真的最有味道了。哦，真的，因为就是台湾的美食真的是很棒啊，真的是，真的我跟你讲，真的是怎么吃都吃不完。而且你世界，我好难想象你有七十公斤呢、欸。对，就是一颗球。很可爱的球，可是你真的，你其实超可爱的，你知道吗？你不觉得你真的是超可爱，然后那个脸又小小的，你跟我们家女儿蛮像的。我觉得我就是属于那种，就是那种婆婆会喜欢的，公公婆婆会喜欢，就是爸爸那再抓回来哦，这个好吃困啊，冬暖夏凉。对。就顺便在这边征友一下，好像也真的。哎、欸，台北市政府这个80,000名员工里面，你真的没有什么样的？你们有设定那个所谓的那个未婚联谊会吗？哦，其实民政局有办，
民政局其实有办，是你可以去当主持人啊，然后先我有想过、欸，然后你先当主持人，就在台上先直接先开出条件，对对对，开出条件啊。嗯，可是我觉得，其实像我们在公共政治领域的女生，好像要遇到真爱比较困难一点。真的吗？我觉得啦，我真的吗？对，因为我们的工作时间真的太长了。我们并没有真的有太多的休闲时间可以陪伴另外一半。我蛮建议，我自从上一次去被载过重机以后，我都蛮建议大家去被载重机。只要愿意跟他上车的都是真爱。是，所以我就觉得就是没关系，有缘分啦，真的、哦、有缘分就会遇到。欸、我们两个这样超会闲聊，你看快剩下三分钟、欸，怎么这么快？然后但是有一个观众朋友提了一个很棒的建议，我自己因为我觉得你的声音非常的好听，是讲话声音也好。好听，你自己也知道你的声音是好听的。嗯，我不知道，因为其实蛮多长辈子说，哎、欸，劣霸虾没败。我想说，哎、欸，叫做霸虾，我的声叫做肥声啊那种。他说霸虾好像就是你天生的那个肉身呐、啊。好，对，他就说这个就是你原来的声音，不用特别装的声音，就是因为蛮、哦、多人说我好像穿透力稍微强一 点。是啊，是啊，是啊。来来来，我们来唱一首歌吧。不要了，我怕我等一下真的嫁不出去。你会不会唱歌？我 OK 啦，但下次真的吗？唱一段就好了，一句不要了，不然就那不然给你唱三分钟可以到那个，还是你要唱煎熬？最近有人喜欢唱煎熬，那个煎熬真的是唱出去我就不用假了，真的。那你会唱台语歌吗？会，但是会操铃呆，会操铃呆。那你比较喜欢唱谁的歌？唱谁的歌、哦？什么样的歌？比如说，我很喜欢唱江蕙。我也是哎、欸，可是我都是用 I 的呢。没有，就是因为你知道，有一些歌后的歌，它就是它的歌词意境就可以很投入啊。真的，我不追，我不追，我追。我还是不要唱好，太紧张，改天练好再来。对不起，各位观众朋友，我已经有努力了哈。我们的国风兄，请原谅我，因为他们本来想说让这个小桌末能够让大家这个、哦、嗯，然后国风兄不然这样好了，可以丢绣球。你如果、哦、真的吗？在北市府这边，对呀、啊哦。天哪，这样会不会被人家说公器私用？会。啊、不然什么时候才要用？对呀、啊，没有关于这件事情，一定要自己想啊。这个近水楼台，一定要先得。我们是被得月嘛，哈啊，女生去追男生要得什么？真的没有机会吗？我只知道女追男隔层纱了。女追男隔层纱，女追男哪有隔层纱、啊？就是只是一片纱，很容易的、哦，很容易的一张。对啊，男追女是隔重山这样子啦。对对对，啊、女追男是隔层。啊，你真的没有看到谁可以跟着他，就直接一直跟着他走这样子吗？我现在真的比较以工作为重，我真的也很希望赶快遇到一个让我可以抛弃老板的人啊。没有，你不用为了他去抛弃老板，或为了老板抛弃他啊、嗯。对啦，就是目前现在好像还没有遇到一个真的让我主要是还没有看到，是不是？對對，如果看到你会去把他追回来吗？应该会、哦、想办法十指紧扣这样子，是不是？希望可以有机会。我先说你会不会没有先？如果真的你看到那个人是你要的、嗯，你会吗？你会有行动吗？其实我好像反而比较不会，因为我看起来好像很热情、啊、很大方，是啊。可是我发现遇到自己的你就害羞，会害羞。那我知道了，下次跟曾宇吃饭的时候，突然他们都不讲话，你就知道他可能有问题了。对对对，嗯、好 ，OK， 好，各位观众朋友，千万不要走开，我们等一下一段节目继续的逼问啊。好，等一下休息一下，马上回到节目现场来。收听台北广播电台 FM93.1 AM1134，让你的心情嗨起来。大家好，我是陈林九。台北最嗨新年城，玩转台北跨年系列活动来喽！大湖公园毛孩去 party， 北门广场不插电涂鸦音乐趴，永乐广场复古怀旧市集，民生公园喝咖啡聊是非，永康公园亲子椰蛋手作市集，天母运动公园和你一起去野餐，还有台北市政府东门广场微笑方舟灯光秀。11月28号到1月2号，天天有美丽灯饰，周周有精彩活动，玩转台北和你一起。以上广告由台北市观光传播局提供。因应新冠肺炎，勤洗手及环境清洁，家庭用水量大增，今年雨少，水库拉警报。在防疫的同时，也别忘了顺手节水。一、洗手清洁水再利用；二、马桶抓漏不浪费；三、淋浴代替泡澡；
当用则用，当省则省，别让宝贵水资源白白浪费。兼顾防疫与节水，让我们一起预防旱象。以上广告由台北自来水事业处提供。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109年度各类所得扣缴、免扣缴以及鼓励凭单申报期间为110年1月1号到2月1号，请扣缴义务人尽早利用网络依照期限完成申报，利用网络申报凭单，节能减碳，省时又便利。以上内容由财政部赋税署提供。赶快回到节目现场来哈，这个唱歌要找宝珍，宝珍就我的前同事，真的。然后这个珍宇，对不起啊，我很会打嗝，对不起啊。珍宇要开吃播，吃播的话你来，那个尤博宇，你准备好吃的东西，我们两个来直播，可以。对，那我可以带你去我最喜欢吃的夜市啊。那个叫直播呢，那个就不是在公民种族比啊，你就请博宇把那个两碗牛肉面啊，三碗牛肉面端到我们的摄影棚里面来，好像这样变，可是这样子那个广播的听众就看没有，不管没关系啊，就一直听到我们两个在那边数，这样会不会很没礼貌？没有，他们会闻到香味，就是可能越听越饿。真的真的，是不是？然后大家，然后再来，还有什么一定要跟上？对，博宇这件事情就交代给你，你把牛肉面都准备好了，因为我们就准备来开吃播好了，好啊，好啊，好不好？这个应该也蛮有趣的哈。对，或者是来吃披萨啊，或者吃炸鸡啊，我觉得炸鸡应该会比较，就是声音会大，呱呱呱呱这样，对，应该会让大家会觉得比较舒服。太好的，来来来，珍宇是台北人对不对？对，从小在台北生长长大，在台北长大，中山区，是的。你通常后来长大以后，你还记得你第一次去看电影的时候是什么时候？哇，第一次哦。第一次好像你妈妈什么时候让你说可以自己一个人出去？哇，你还记得吗？那是国中吧，好像国中，到了国中才可以啊。因为国小好像都是会家人啊，或是哥哥会陪着。我有一个哥哥，对，我们好像都是会有人陪。可是你有同学啊，你就会跟妈，我跟同学，所以是国中啊，差不多要到国中哦。对哦，欸，那你妈真的是也蛮家教的。没有，应该是我小时候比较叛逆，所以他们就想说，盯前盯后看一下，不能太早让他让他酸气去拉拉手，对对对，因为出去跟他胖气。真的哦，啊，你喜欢去哪里看电影？我记得好像是以前叫长春戏院，会离你们家比较近一点。对，因为然后现在还在吗？现在是长春国宾。常说哎，对，这样会不会有打广告嫌疑？应该不会，不会啦，因为那是我偶尔也是会去那边看。那你喜欢吃？如果吃大餐的话，你会比较往哪一区去找餐厅？如果说真的要正式一点的，这样正式一点哦，因为其实台北市好吃的东西真的太多了，也是对，因为像我们中山大同区，你没有什么地域性，就我习惯在哪一区吃东西，没有，因为其实我是一个很喜欢新鲜感的人啊，对，所以我很喜欢看到有什么新的，有新开幕的，我们就去试试看。所以你就会尝鲜的那种人，我会很喜欢去，就是try新的餐厅。是哦，我难怪经济繁荣都要靠这样，是不是？好，再来那小吃，所以你也没有机会。比如说你会特别就喜欢吃大稻埕啊、宁夏夜市啦，或者是什么这个饶河街，饶河街其实很多，还有晴光市场啊、晴光夜市啊，其实有很多，还有大同区，还有盐山夜市，有盐山夜市，有在大桥头旁边延平北路三段，真的的盐山夜市，是哦，对，它有非常多传统的那种摊车小吃。晴光市场里面有什么好吃的啊？好吃的可多着喽，
气啊，那我今天访问错人了，这一下子就要下节目以后就直冲直冲我们夜市，真的。那买东西呢？买东西哦，因为小时候其实我们真的都在中山区货，就是以前的那个星光三月啊，就是中山南京，就是其实就是现在新中山的地方啦，对 对, 對，就是现在的城北廊带的地区，是是是，对，小时候都在那边长大。城北廊带会不会有很多人根本不知道是？我觉得现在要不要来仔细我们来讲一下，因为刚才我们的节目开播也一直都在讲新中山哦，对，听起来有点孙中山这样子哦，这我们的国父吗？对对对。那我们的新中山现行公园好像在这有一个台北的绿色廊道，哎、欸，来聊一下。我们那天有绕了一下哈，哎、真的实在是很漂亮。没有那一天我们是白天去绕，你要现在要晚上，因为应该是说就是到一直到台北灯节之前，是是是，明年灯节之前，其实台北市的每一个角落你都可以看得到。我们就是观光局这边有做了非常多的灯饰装点，是对，所以其实我相信十二区的朋友们应该都可以发现或多或少会发现，其实家里附近变得好像开始光亮喽，鲜艳喽。也是，尤其十二月份哈，今年也是因为有疫情的关系，其实有时候看到这个灯光一出来的时候，其实心里会稍微温暖一点，好温暖，好温馨哦。来，我先跟这个我们线上的观众朋友们稍微都讲一下哈。我们现在是台北电台，我在访问的是台北市政府的副发言人林真玉。那么跟这个所谓的保真，或者是跟台湾民众党是完全两回事，好，请你们不要害我，我已经被正式的通知，以后请不要再请，不可以请陈佩琪医师来上节目，即便他是台北市民，即便他是联合医院的主治医师，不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哈。所以呢，为了要让我的节目能够非常顺利的进行，也让我的节目能够请更多的人来做分享哈。好，那个观众朋友可不可以不要在留言板里面一直讲杨宝珍，杨宝珍是台湾民众党的，好不好？但她也是我的姐妹，好姐妹。这个我完全同意，也不我不会破坏你们的感情。好，这样好了，下次你带她，你把她夹带进来，也许可以。好，我觉得可以。我会不会害了你啊？我觉得不会啊，因为她就是一个市民嘛，市民朋友啊。她是市民，可是她是北漂的，她户籍她算是北漂，对，她户籍不在台北市，对，但是她不能算我们的台北市民。我们台北市政府是非常的不友善的。我们非常友善的，因为我们其实提供很多北漂青年有非常多的一些活动跟优惠，真的哈，所以还是可以来聊聊。我们来讲一下新中山。新中山呢，当时为什么要去发想到做这样的改变？因为说真的，新中山礼拜六、礼拜天我曾经去过一次，很热闹，真的人山人海，好羡慕哦。其实我觉得讲到新中山之前，我讲一下城北廊带好了，是，因为其实城北廊带它算是我们一个无围墙博物馆。其中之一，城北廊带要对，我们把范围稍微讲一下。好，我稍微说一下，我先说我们有五个无围墙博物馆。好，我们有北投的温泉，有大稻埕，是，有万华艋舺，然后还有城南台大。然后最后一个就是我们的城北廊带。OK， 对，那城北廊带呢，它其实呢就是以台北车站以北，是，然后是双连捷运站沿线。然后一直到南西的商圈，一直到赤峰街，对，然后整条还有当代艺术馆这样整块，它叫城北廊带，是是，对对对，所以很多人可能不知道城北廊带是什么，其实就是台北车站以北的这个区块叫城北廊带。Okay, 那以北比较，如果说我们以中那个忠孝西路跟忠孝东路来讲的话，就是往圆山的那个方向就对了，可以这样说吗？还没有到那么远。我知道，我说我那个方向，大概是那个方向，因为那是北方嘛，对不对？以北为主，它就是城北廊带。Okay, okay, okay, 对，那只是城北廊带，我们再稍微再调整一下，是，我们有去把它拉出一条绿廊道，就是我们现在所谓的新中山。是，对，那新中山呢？它其实我觉得，我不晓得大家对于新中山有什么看法，是，但是我们讲，我觉得比较凶猛一点，或者是粗暴一点的讲法，其实就是说，整个中山商圈变漂亮了。
非常漂亮，对，它现在真的变得非常而且变亮的感觉，一下子因为以前其实那边就是一个非常老旧的一个社区、嗯、那有非常老旧的一些地砖啊等等的，对，那但当然我们还是会保留一些原有的风貌，是，但是我们把它整条重新了规划，是，对，重新规划进去，它其实我们把公园的配置把它延长了，嗯，整条去延伸它，是，那我们上面有很多的磨石子啊跟清水混凝土啊等等的原始色彩、嗯、色彩，然后我们有放上很多不规则的一些曲线，然后会让大家觉得说，哎、欸，城北廊带是很流线的一条线形公园。对对，哎、欸，真宇，我有时候会想、啊嗯、因为老实讲，我去一叠本来就已经算是少，因为我的活动范围比较在新一区，一叠蛮久远以前的。对啊，可是对啊，为什么当时的一叠已经红到不行了？嗯、对，可是当时的政府并没有想到要把中山区那一块做整合起来哦。嗯、对，其实一直到一叠都快要已经就是。就是比较难支撑的，对，改变了以后，那才会把它延伸到巷弄里面去，去延伸出来。现在是怎么去发想说想要把这一块应该是这样说，台北市政府其实针对就是不同的地域性，有慢慢规划出商圈、嗯。那当然，商圈不是说由市政府这边来去设定的，而是说我们就是不同的区域讲，我们就讲中山区好了、嗯，可能是赤峰街的这一块、嗯，其实是由在地非常多的店家。慢慢的互相结合成、啊、然后才慢慢变成商圈，因为其实现在大家都 get 起嘛，是、啊、对，就是其实大家是很需要互相拉抬的，所以慢慢的这个商圈才会形成出来。我觉得不应该说、嗯、好像以前的西门町很热闹、嗯、然后后来久了以后好像又变成东区很热闹、嗯、然后这一区就按了，不应该。对，所以说其实现在为什么我们会有5+3计划，五加三其实就是我们5个吴围墙博物馆、嗯、然后再加3个就是北流北一大巨蛋，是是，所以你会发现其实台北市是整个慢慢的重新活络出来，而且要让它整个都是对，就是雨后春笋，它会变成是一个繁星的一个概念啦。 okay, okay. 就是因为以前其实好像大家只会记得说哦东区或者是信义区或者是西门町，大家只记得单点，是是是，但是其实我们自从我们的大众运输它越来越方便之后，对，然后我们在站跟站之间，我们还有 U bike， 对，所以让大家是非常的便利的。所以其实，在台北市现在、嗯，我们其实是你一天里面12行政区，你都是可以非常轻松的都去逛完，没有错。所以你会发现，商圈它不单单只是。单就只是哪一个点好玩，而是说现在开始我们是商圈，然后点线面、嗯，其实整个台北市它是变得非常有趣的。OK，、嗯、那这里面是涵盖就是每一家商店都有各种、嗯，就比如说比较集中是吃的吗，或者是比较集中是有这个首创的呢，还是怎么样，还是各有特色？其实我觉得各有特色，因为你说如果说假设我以新中山这边为主好了，因为其实之前新中山啊，它怎么讲，它算是一个还蛮传统跟现代融合的一个地方。嗯，有些人可能会觉得某一个区块它好像非常的都会。对，然后有一个区块它好像非常的很有古味的味道、嗯、是，但是我觉得中山区它很特别的地方就是新与旧融合的非常好的一个空间，是，对，因为你同时间你可以看到有非常多的古着空间，对，有独立书店，有咖啡店，然后有手作馆， 对，还有美食、你都可以在新中山，甚至什么韩式服饰也应该是说就是它非常的无国界，对，然后其实你会看到我们它除了城北廊带，我们除了有非常新潮的、非常都会的东西以外、我们还是有古迹的哟。对，我们还有古迹在里面。我们比如说，像我们的那个，那个叫什么菜？我看一下，我这边有特别注意一下，我怕我讲错名字。是，对，因为其实真的有非常多的东西都在我们的新中山里面，蔡瑞月啦，对，蔡瑞月的舞蹈研究社，还有当代艺术馆，还有那个台北光点什么的，对，台北光点那边其实都算是我们的老屋新翻，嗯，对，所以说你说中山区，你好像好像蛮时尚的，对，但是其实它又非常的有台北的百年城市的一个风貌，嗯，都是在我们的新中山这边来去可以感受得到的。
新中山去坐中山坐捷运的话，就是的淡水线红线，红线中山去中山站一出来，中山站跟双连站的中间这整条、okay ，那我可以在双连下车也可以，我可以在中山站下车也可以。那如果以中山站一出来的时候，你会推荐我去吃什么？我开始先吃什么？哦，中山站哇。你现在叫我讲，我真的是很难去。我觉得那边好像好多的太多好吃的，太多好吃的。我这边有一个啊，快点快点。比如说，你看你想，只能用想的那种感觉。因为你如果说中山站出来哦，我觉得这边你可以考虑一下，就是我们赤峰街有一个排骨饭。赤峰街的排骨饭，对。然后其实真的沿路哦，因为像我以前很年轻的时候，是很喜欢去吃米朗奇咖啡。它的松饼非常的有名，救人哦！对，就是其实你很可以看到哦，其实在新中山这一块，它有非常多的食物，你可以吃到台湾传统的美食，是。然后你也可以吃到就是咖啡点心，蚵仔煎的话，你可能就要往双连的方向走啊。OK， 对，就是其实坦白说，新中山这边周围有非常多的无国界的美食，也有台湾传统的料理， okay， 就是该有的应有尽有，是。所以很多人就说哦，你可能要去邦港才吃得到什么，然后你可能要到信义区你才可以吃到非常高级的料理，对。但是我们中山新中山是你都吃得到啊。价格呢？价格其实都有啊，它其实还蛮广的，蛮多元性的， okay， 不会说哎。欸，好像都是同班美食。懂的。今天我今天想当个小贵妇，我想要多花一点，我领了奖金了。是。你想要享受一下比较吃气氛的，吃装潢的，中山区都有。哎，请问这是蛮特别的地方。是哦，哎，点那个灯廊啊，哈，那些灯是几点开始会开灯？应该差不多五六点吧。对，差不多差不多。到几点？他会等点一个晚上吗？对，他会一直到好像10点多、12点吧。是哈。对，因为时间点我好像还没有特别去。是。然后点到什么时候？过完年，我们会一直点到228啊，对，这很有的玩呢。对，我要跟大家说的就是，我们新中山啊，它其实我们有整条公园，它有分不同的区块，它会有游人的那个飞影，对，就是新中山的舞台后面。对，然后我们还有飞影哦，听起来就很酷。对，就是其实大家不知道，我们其实整个新中山公园它是分很多不同阶段的，是是是。它还有一个是月光森林，那是什么？对，它是一个就是一个设计师打造的一个算是一个台阶，它叫彩彩日光。对，彩彩日光。哦，所以其实你会发现新中山它不只是一个大家所谓的是只是一个公园，它其实集结非常多设计师的巧思在里面。那是晚上会更好吗？对，我应该是说白天有白天的风味，因为其实我们整条那个新中山它的绿化是做得很好的。是。那同时我们白天有绿廊的感觉。是。那你到了夜晚之后，你又会有一种不同的气氛光廊的氛围。所以应该要从白天游到晚上的意思咯。对，其实是可以的。欸，新中山很广场我很有意思，对，很有兴趣耶。Mr. Cloudy， 哎呀，它有一个就是装置艺术在上面，晚上会发光的。新桥绿坡，对，这又是什么？听起来是不是很好酷，很多地方都不知道。好浪漫哦。对，因为其实新中山这一条其实真的是非常多的特色。对。那当然，我其实在这一次我要特别介绍的就是我们的那个灯海隧道。是。对，灯海隧道其实它就是在爵士广场的上方。对，那就因为爵士广场它挖下去是一个空间嘛，很多人会在那边练舞啊，学生会在那边练舞啊，然后也会之前还才办过出口音乐节啊。对，所以其实爵士广场的周围延伸，它有非常多很漂亮的灯饰，大家可以去看。即便下这两天都在下雨，没有什么问题了。其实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因为其实我们的那个就是灯海的那个光廊，它的密度非常的密，所以大家就是如果要过去也不用撑伞。你知道我那天在网络上看到一个网友好可爱哦，他说他专程到台北市政府这边要来拍灯光，结果他发现他们本来想要拍倒影，因为下雨天他们特别爱拍倒影，结果台北市的地那个人行道是不能积，是没有积水，是没不能积水，所以拍不出倒影。我跟他说，我们是不能积水啊，就是我们的应该是说我们的海绵城市很成功啦。对，可是今年就没有办法拍到倒影。
不会啊，拍实体的效果应该也是很好啦。是，因为我在网络上确实已经开始看到很多人去拍那个新中山那边的晚上，非常的漂亮哦。对，那边真的很漂亮，真的很推荐大家啦。因为其实我觉得新中山为什么可以推得这么的好，转型这么成功，主要其实真的还是公司协力。对，除了就是其实北市府很认真的在推动以外，商圈的店家也很支持，同时企业也愿意加入这样子联合宣传的活动。真宇，这个不是只是为了这一段时间，这是整个的城市的改造。对，没错。那这个这样子的维护，说实在的话，你没有去做周边的这个民众啊、居民啊，甚至商家他们的问卷调查，有没有说生意好一点啊，或者是他们觉得也造成会不会有灯点灯点的太晚有光害啊，会不会造成一些民怨？这些其实我们现在目前看到的状态好像还 OK， 还 OK。对，因为其实大家其实都还蛮乐。见整个商圈再重新被带动回来，因为其实坦白说每一个商圈本来就是起起落落的，对，但是其实对于整个中山商圈大家是还蛮乐见其成这样齁。对，因为我有时候我们也得考虑到民众的接受度、啊、对他的观感好不好，而且效果好不好，这也很重要，不然政府做了很多的事情，结果民众，我也希望说如果有听到这个的民众呢，请帮我们分享出去，然后也让更多人知道台北市政府确实在这个部分整个城市的改变是做了很落实很扎实是的哦，那这个无论如何，时间实在永远又过了，哎、欸，这么快？对，已经。他如果等一下，我们就一直讲。那真宇，你、uh-huh. 让你再多讲，一直等到他把音乐放出来好了。哦、oh, ，真的吗、欸？对，所以我们的节目要结束了。对，怎么这么快？没办法，天哪，没办法，一个眨眼，对，一个眨眼而已。哦、oh, ，好，因为其实我还蛮推荐大家的，就是之前呢、啊，商圈文化的巡礼，我们后来其实那个时间虽然已经过了，是，但是我觉得大家可以搜寻一下岛内散步。这个粉砖，他、okay. 其实之前有帮我们去做了一个路线。哦、对，虽然说他是在十一月底的时候就已经截止了，是，但是我觉得就是这个路线，大家有兴趣的话还是可以去 okay, 去看一下。Okay. 就是他是如果在午后一个文青跨越时空的赤峰街。哦，对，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有点像是小文青之旅啦。是，对，是，那他其实就是配合了商圈，然后店家整条你都可以去绕的，是还蛮有趣的一个路线。真的，那这样好不好？这个看观众朋友赶快热烈一点呢，我们来揪团约那个真宇一起来去散步好了。好哎、欸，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我还蛮乐意带大家去走。好哎、欸，这个可以来办一下活动。因为其实对我来说，我即便是在台北长大，在中山区长大，我还不见得。真的走的那么走的说的也是，对，他等一下音乐放出来，我们就不能讲了、啊。真的吗？所以我还蛮想假公济的约大家一起来逛。好哎、欸，好哎、欸，这还蛮好的，酷哦酷哦，我们来办，我一定响应。我觉得可以，因为其实中山区真的很好玩，真的。应该是说台北市真的很好玩，真的。然后音乐就一直出来了，就真的没有了。各位观众朋友，谢谢，我们下礼拜见。下个礼拜是余文耀一起来跟我们介绍台北市，欢迎大家，谢谢大家，我们下礼拜见，拜拜，谢谢真宇，谢谢，拜拜。每次都。